女孩的帽子不小心被风吹到了地上，她刚想上前捡起，结果一辆摩托车却突然疾驰而来，女孩顿时被吓得急忙躲闪，然后忍不住对男人破口大骂。不料下一秒男人竟突然掉头，然后一把抢走她手上的帽子，女孩当即懵逼了，接着立马朝男人追去。可等她来到转角处时，男人早就消失不见了。艾拉一时间气得想要骂娘，然而就在她郁闷的准备回去时，男人却再次出现，随后送给了她一顶全新的帽子，并为刚才的事情向她赔礼道歉。而看着男人帅气的长相，艾拉第一时间就选择了原谅男人，却殊不知她即将收获一段令无数女孩为之羡慕的爱情。原来男人竟是这个国家的王子，显赫的家世再加上英俊帅气的长相，使得查理成为了很多怀春少女的梦中情人，并且随便一个绯闻便会登上报纸的头版头条。然而对于这些，来这里旅游的艾拉却还一无所知。此时查理告诉艾拉，在这个国家如果不小心弄脏了淑女的帽子，就必须请对方喝咖啡以表示歉意。然而艾拉却根本不信这蹩脚的谎话，于是立马笑着拒绝。可就在她准备离开的时候，男人却开口叫住了她。艾拉疑惑地转过头，竟发现她的手表不知道什么时候跑到了男人的手上。她一时间有些惊讶，忍不住心里的好奇问查理是怎么办到的。谁知查理却一脸严肃地表示，作为魔术师不能轻易地透露自己的手法，除非他答应跟自己一起去喝杯咖啡。艾拉顿时被查理的风趣幽默给逗笑了，但她还是拒绝了查理的邀请，因为她觉得和一个才刚认识的人去喝咖啡实在是有点太过随便了。没想到查理却不打算就此放弃，继续邀请她晚上一起吃晚饭。这样一来，两人就算是认识几个小时了。面对查理的热情，艾拉一时间有些犹豫。查理见状急忙让艾拉不用着急回答。You know what? Don't answer. Let's leave it to mystery. If you decide to come, meet me at the fountain at 8:30. If you decide otherwise, well then I hope you enjoy our little kingdom. 艾拉嘴角微微上扬，心里忍不住被这个有些特别的男人深深吸引。他原本是法律系的高材生，临近毕业时他面试了很多家律所，结果却屡屡碰壁。一时间她的精神状态十分糟糕，闺蜜看见后害怕她会出什么问题，于是便拉着她跑来了欧洲旅游放松。没想到来这里的第一天，她就意外和查理来了一场邂逅。闺蜜得知后立马怂恿她晚上赴约，说她没准会因此收获一段甜甜的爱情。与此同时，查理正在参加一场重要的晚会，可此时的他却心不在焉，时不时就会低头看手表，眼看就要到了和艾拉约定的时间，他急忙借口自己有事要处理，然后迅速离开这里。结果刚走到门口，母亲却开口叫住了他，然后将他带到一个女孩面前。女孩是欧洲某个古老家族的大小姐，母亲希望她能和对方结婚，以此来扩大他们皇室在整个欧洲的影响力。可尽管女孩长得十分漂亮，但查理心心念念的人还是艾拉。而此时另一边，艾拉和闺蜜早早便来到了喷泉这里，却迟迟没有看到查理的身影。艾拉的心里一时间有些失望。可就在他们准备回去的时候，查理急急忙忙地赶了过来，艾拉的眼眸瞬间亮了起来，而一旁的闺蜜看着眼神里只有彼此的两人，当即意识到自己这个电灯泡在这里实在多余，于是立马说自己困了，让两人去玩，别管自己。等闺蜜走后，他们肩并肩地漫步在皑皑白雪中，此时他们的脸上都洋溢着灿烂的笑容。虽然现在是零下10几度，可他们却丝毫没察觉到冷意，因为一股名为爱情的暖流正在他们的心里流淌。他们走进一家餐厅，结果老板一下就认出了查理，于是立马准备向查理问好。查理见状急忙对老板使眼色，老板当即心领神会，赶紧改口让两人随便坐。查理紧张地看向艾拉，见艾拉没有发现异常，他悬着的心总算是放了下来，然后忍不住给老板竖起大拇指表示感谢。也许是命中注定的缘分，在吃饭的时候，他们仿佛有聊不完的话题，他们从生活聊到梦想，又从梦想聊到各自的爱好。时间在他们聊天中飞速流逝，可他们却越聊越投机，而两人的关系也在迅速拉近。吃完饭后，他们一起沿着小路漫步，然后继续聊着彼此遇到的趣事，直到走到艾拉住的酒店门口时，两人依然感觉意犹未尽，心里更是对即将到来的分别充满不舍。 You free any other days while you're here? Well, my friend Sarah planned the trip. I'm kind of just along for the ride, so I'm not sure what the schedule is like. Why don't I just check in with you tomorrow? We can leave it to mystery. I'd like that. 此时两人四目相对，情愫在两人的心里迅速蔓延。随后他们握手道别，查理没有立马离开，而是站在原地默默地注视着艾拉的背影。至于艾拉则频频回头望向身后的查理，看到对方的举动，两人都情不自禁地笑了。有时候爱情就是这样，对方的一个眼神一个动作，或者对方的一句话，都能让人发自内心的感觉温暖和甜蜜。第二天，艾拉刚起床，客房服务就为她送上了丰盛的早餐。
他疑惑地表示自己并没有点这些东西，然而管家却递给了他一封信。他打开信封，这才得知是查理帮他叫的早餐，并细心地帮他闺蜜也点了一份。除此之外，查理还在信上诚恳地邀请她一起出游，说她如果同意的话可以告诉管家，还嘱咐她穿得暖和一点。这一刻，闺蜜忍不住对艾拉充满了羡慕，而艾拉则好奇地向管家打听起了查理的身份。 I have been sworn to secrecy. Come on, out with it. I have also been threatened with unemployment. 这下艾拉的心里对查理更加好奇了，于是她决定答应查理的邀请，他们一起来到湖边散步。艾拉被这里绝美的景色深深吸引，忍不住赞叹这里的景色真美。但此时查理的眼神里却只有艾拉，然后下意识地说了一句：“你真漂亮。”见艾拉看了过来，查理立马慌张地转移话题。结果在交谈中，两人意外发现对方竟然都喜欢和小孩相处。查理告诉艾拉，自己只要有时间就会去教小朋友打排球，表示小孩子对所有事物都充满了好奇，只要学到了新的东西就会开心的不行。艾拉听完十分认同，她没想到查理竟然和自己有着一样的想法。这一刻她彻底沦陷了，眼眸流转间，两人的气氛迅速升温。可眼看两人就要吻到一起时，查理的手机突然响了，秘书告诉他有一场重要的会议需要他立马到场。查理很想不去，但马上就要到了他接任国王的时候，在这个关键时期，很多会议他根本无法缺席。好在艾拉十分的善解人意，让他赶紧去忙，说自己正准备和闺蜜好好逛逛，这让查理对艾拉的喜欢不由又多了几分。结果当艾拉和闺蜜来到博物馆参观时，却意外在墙上看到了查理的画像。艾拉当即傻眼了，她做梦都想不到查理竟然是皇室的王子。然而当她上网搜寻查理的资料时，竟发现网上全都是查理和其他女孩的绯闻，一时间她的心情瞬间不好了。于是等到查理再次来找她的时候，她忍不住质问查理为什么要隐瞒身份，还有他是不是像网上说的一样是个花花公子。查理见状急忙解释，说他之所以隐瞒身份，是害怕艾拉对他敬而远之，至于网上的绯闻都是一些无良媒体胡编乱造的。可艾拉对于查理的解释并不满意，她不知道查理在她面前展现的到底是真实的自己，还是查理想要让她看到的样子。为了挽回艾拉的信任，查理带着艾拉来到了一个体育场，这里全都是小朋友。平日里没事的时候，查理就是在这里教小朋友打排球的。看着和小朋友打成一片的查理，艾拉隐隐相信了查理说的话。这时查理的发小告诉艾拉，这里的一切都是查理自己资助建设的，她是查理带来这里的第一个女孩，还表示就连查理的母亲都不知道这个地方。 It's funny. A tabloid call him Playboy Prince. What kind of playboy spends most of his money on this? 慢慢的，艾拉看向查理的眼神充满了温柔。此时一群小朋友在台上练习合唱，唯独一个小女孩坐在台下没有上去。艾拉看见后便坐到小女孩旁边，问小女孩怎么不上去。当得知小女孩是害怕站在台上时，她语气温柔地开导女孩，说自己小时候也不敢上台。后面她想到了一个方法，就是想象台下的人都穿着小丑服。小女孩听完立马笑了。随后在艾拉的鼓励下，她终于鼓起勇气站到了台上，然后和其他小朋友一起合唱了起来。而这一幕全都被查理看在眼里。此时此刻，他发现自己已经无可救药地爱上了艾拉。回去的路上，他邀请艾拉参加晚上的皇宫晚宴。艾拉有些犹豫，但在查理的再三恳求下，他终于还是答应赴约。见艾拉答应了下来，查理顿时十分激动。等回到酒店后，艾拉开始挑选晚宴穿的衣服，却发现自己没有一件衣服能拿出手。就在他发愁的时候，管家敲响了他的房门，然后为他送上了查理给他精心准备的礼服。看着眼前昂贵的礼服，艾拉和闺蜜一时间都惊呆了。而当她来到皇宫时，又瞬间被眼前豪华的宫殿惊掉了下巴。她忐忑地走进里面，发现查理早就在此等候，显然是想到了他可能会有所紧张。就在这时，查理的母亲走了过来，查理赶紧向母亲介绍起艾拉。艾拉本以为对方不会欢迎他，谁知对方看上去十分热情，似乎并不介意他的到来。晚宴上，众人好奇地询问他和查理是怎么认识的。结果当听说两人是在街上邂逅时，在场的人都愣了一下，查理的母亲更是脸色十分难看。为了打破尴尬，大臣急忙转移话题，问查理不久后的加冕演讲准备的怎么样了。查理表示自己准备邀请一些普通民众参加自己的加冕仪式，以此来拉近皇室和民众的距离。然而却遭到了他母亲的反对，因为一直以来皇室的加冕仪式只有贵族才能参加。一旁的人也纷纷支持他母亲的观点。这时他母亲突然询问起了艾拉对此的看法。艾拉不由看了查理一眼，见查理点了点头，他才说出了自己的想法。而他的想法和查理的想法一样，觉得应该紧跟时代，摒弃一些已经过时的传统。这下查理的母亲脸色变得更加难堪了。等到晚宴结束后，他立马找到查理，警告查理要注意自己的身份。 Do you not understand the implications? You can't just date anyone you wish. No, that's the thing, you see. I can. I will. The rest of you just have to deal with it. 见查理态度如此坚决，
母亲没再多说什么，但背地里他却联系到了之前艾拉面试的一家顶级律所。很快，艾拉便接到了律所的电话，说他的面试通过了，要求他3天内到律所报道。一时间，艾拉陷入了纠结，一边是她梦寐以求的工作，一边是她喜欢的人，她实在不知道该如何选择。闺蜜顿时急了，说这根本不用想，肯定是选查理啊，到时候查理成为了国王，她可就是王后了。然而艾拉却觉得两人的身份地位差距悬殊，注定两人会遇到很多矛盾，哪怕两人真的走到了一起，也许都不会幸福。犹豫再三后，她还是找到查理，然后向查理告别。查理一时间慌了，他没想到艾拉竟然突然就要走。这一刻，他终于忍不住将自己的心意毫无保留地告诉了艾拉。Hey. I don't want to leave you. 说完，艾拉强忍悲痛地离开了这里，而查理则愣在原地，心里充满了苦涩。他失魂落魄地回到皇宫，然后告诉母亲以后一切都会听从他的安排，不再由着自己的性子乱来。看着查理落寞的背影，母亲的心里突然很不是滋味。第二天，艾拉收拾东西准备离开，但临走前，她准备为查理办最后一件事情。她主动找到查理的母亲，将查理修建了一所福利院的事情说了出来。而直到此时，查理的母亲才得知，原来自己的儿子并不是整天游手好闲的公子哥。以前的时候，他总是觉得儿子不够成熟，不能成大事，这也就是他为什么一直干涉儿子决定的原因。可现在看着台上的孩子，母亲突然为自己的儿子感觉自豪，也终于相信在儿子的带领下，这个国家会越来越好。所以他一改之前的态度，不仅同意了儿子邀请普通民众参加加冕仪式的想法，还准备让这群孩子在加冕仪式上现场。孩子们瞬间兴奋了起来，而查理也激动地紧紧抱住母亲。与此同时，管家找到艾拉，说有人要见他。艾拉还以为是查理，没想到竟是查理的母亲。查理的母亲将事情真相说了出来，然后向艾拉真诚地道歉。接着他恳求艾拉留下来，表示自己即将成立一个儿童慈善基金，准备聘用他当法律顾问。而对于一向喜欢孩子的艾拉来说，这份工作无异于是最适合他的。另一边，加冕仪式马上就要开始了，可查理却在不停地盯着大厅入口，期待着那个他心心念念的身影能够出现在现场。但随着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他终究还是失望了。最终他只能收拾好情绪，然后在万众瞩目下发表自己的加冕演讲。当他演讲结束时，在场响起了热烈的掌声。而这时，一道亮丽的身影缓缓走了进来，两人四目相对，眼神里是藏不住的爱意。有时候爱情就是这样，也许只是一次不经意间的邂逅，却造就了一段浪漫的爱情。